大家好，玩玩的小伙伴们，今天呢我们又来到了温哥华国际机场环宇免税专卖店。那么今天呢要为大家带来一家机场全新的店。大家好，我叫 Eunice， 欢迎大家来到温哥华国际机场全新的 Gucci 免税专卖店。好了，那下面话不多说，我们进去来逛一逛吧。好了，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来到了 Gucci 的店里面，请我美丽的小伙伴为大家介绍一下吧。好，首先我先来为大家介绍一下酒神包。那酒神包大家也已经非常熟悉了吧。那我们除了这个 size 以外呢，我们还有很多不同的款式，还有不同的尺寸。那第二款呢，我们还有这一款，就是大家可以看到里面它里面是布的，所以它这个包包其实它是很轻便，而且它的那个肩带还有它的那个手柄也是比较特别的。哎，那么最后这款非常吸引我眼球的，我有看到是这一款。那像这一款包包呢，就是跟我们上一款为大家介绍的那一款有一点区别，就是它这个包包它其实里面跟外面都是全皮的。如果你去宴会啊，像去 party 啊，那拿这款包包你就是绝对没问题，你绝对是别人不会跟你撞包包的一款。现在呢我们就来到了男士的区域。对于男生来讲，你会推荐一些物品是什么呢？首先呢我会比较推荐是这一款钱包。那这一款钱包呢是我们今年最新的新品，然后它的材质也是全皮的。那这一款呢就是比较适合商务的人士啊，然后它而且它的 size 也不是很大，所以如果说你是比较经常去 business trip 啊，或者是要谈生意啊之类的，这一款包包就很适合你。那这一款呢就是大家也看到很多刺绣的图案，就比较喜欢 fashion 一点的人呢，那这一款就一定是他的首选。这个活动呢是为了庆祝中国十一黄金周而搞的活动，如果购买五样以上的产品呢，我们就可以拿到这一张卡，填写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抽取两张首都航空从中国飞往温哥华商务舱的往返机票，还有500块钱加币的这个华语免税店的购物卡。今天非常开心带大家逛一逛我们这个温哥华国际机场华语免税专卖店 Gucci 的这个新店的开业，而且呢还为大家介绍了我们庆祝中国十一黄金周的抽奖活动。那我们活动的时间呢就是从现在开始一直到10月16日，如果你恰巧在这段时间内要飞回中国去探亲或者游玩的话，希望你们不要错过这次机会，赶快行动起来吧。